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安迪跨境。本期视频给大家分享一款机场，叫 Flying Bird。Flying Bird 机场是 IPLC 专线机场，用的是深港 IPLC。IPLC 专线机场的特点就是低延迟、高速、高安全性。用的比较多的是深港 IPLC、沪日 IPLC、沪美 IPLC。国内延迟一般只有40毫秒左右。专线直达，所以稳定性更好，速度更快。IPLC 专线不经过 GFW， 即便是敏感时期，稳定性也有所保障，不担心被封锁。IPLC 专线的成本比较高，差不多是1元1GB。Flying Bird 机场虽然是 IPLC 专线机场，但它的价格却很有优势。青铜套餐仅需要每月15元，100G 的流量。不限制客户端的数量，不限制速度，支持所有节点线路和全平台的客户端，包括流媒体的解锁，像 ChatGPT、TikTok、Netflix 都可以解锁。我们订阅一下15块钱的这个月套餐，点使用优惠码，输入 ANDYKJ 优惠码可以打9折。Flying Bird 的首页有时候会搞活动，也会发放一些优惠码。看哪一个优惠码折扣力度大，就可以使用哪一个。接下来点立即支付，扫码付款。好，现在已经订好了30天的月套餐。我们看到它首页现在在搞活动，月套餐的话，输入它的优惠码可以打85折。首页的上半部分显示了套餐的剩余天数、剩余的流量、在线的 IP 数以及钱包的余额。右侧是各客户端的一个订阅链接情况，左侧的节点列表可以看到专线高速节点的一个情况。左侧的下载和教程里面有各个操作系统的一个使用教程，包括相关的客户端的一个下载。下载下来的客户端可以看一下它的版本是不是最新的，如果不是最新的话，就可以去 GitHub 上去下载一个最新版本。我们在 GitHub 上下载一个 V2RN 的 Windows 客户端的最新版本。打开 V2RN 程序之前，先关闭科学上网工具。我这个还是 Clash for Windows。Clash for Windows 已经删了库了，我这个软件也准备弃用了。打开 V2RN 客户端，我们在 Flying Bird 右侧的电脑端导入，下面复制第一个 SS 订阅链接。这个是各设备通用的。打开 V2RN， 点订阅分组，点添加，起一个节点的别名，别名就叫 Flying Bird 吧。然后把订阅链接粘贴到第2行可选地址上面，点确定。在订阅分组里面点更新全部订阅，不通过代理，这样所有节点就导了进来。确认好系统代理，这里选择自动配置系统代理，路由可以选择绕过大陆。右单击我们测一下延迟和速度， Ctrl+E 是测延迟和速度，这个呢时间就比较久一些。我们也可以单独测延迟，或者是选择单独测速度，这可以根据大家自己的情况来选择。测完速以后，我们可以选择按结果进行一个排序，选择延迟最低、速度最快的节点，按回车，或者选第2个。测试一下上网情况，打开一个 4G 的视频，它的速度还是主要取决于你本地网络的速度。选择一个美国的节点，登录一下 ChatGPT。Flying Bird 机场可以解锁 ChatGPT， 也可以解锁 Netflix。接下来我们演示一下 V2RNG 安卓客户端，可以从谷歌商店下载，也可以从 GitHub 上下载。我们这里演示从谷歌商店下载。打开 App， 点击左上角的订阅分组设置，点击右上角的加。配置文件备注可以随便写，我们这里写 Flying Bird， 然后将订阅链接粘贴到第2行，点右上角的确认，点击右上角的更新订阅，节点已经添加了进来。打开 V2RNG 的设置，点击预定义的规则，这里面可以选择代理的模式。如果想访问国内的网址而不走代理的话，那么就建议
选择绕过局域网及大陆地址后代理。我们测一下速，选一个延迟比较低的节点，连接，看一下能不能上网。可以上网。Flyingboard 的网址我已经放在了评论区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点击注册。机场好不好用，还是要自己亲自去实操感受一下。订阅机场建议月付，好用就继续用，不好用就换一家。即使机场出了问题，也没啥损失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